属灵心汤之缺陷美。身上的肢体我们看为不体面的，越发给它加上体面，不俊美的就越发得着俊美。哥林多前书12章第23节，凡事都有它好的一面和不好的一面，因为凡事都没有完美。看起来好的，可能隐藏着缺陷，看起来是缺陷的，仔细看，却能找到它美好的一面。当我们看见一个缺陷，会理所当然地把它无限放大。这样的做法不但无法帮助和改善，反而会弄巧成拙。以世俗的眼光还是以个人的感官来看，缺陷就好像是一个诅咒。但是以上帝的眼光来看，它或许就是一个见证，一个祝福。保罗告诉我们，我们看为不体面的，不俊美的，上帝都会看重使用。所以我们要接纳自己还是别人的缺陷，因为这些都是神赐予我们的礼物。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求主你帮助我接纳我自己的缺陷，也帮助我去容忍其他人的缺陷，因为我们都不完美，我们都需要你的恩典来掩盖我们的缺陷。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